在今天音乐会开始之前，我们会请本堂的林维道牧师先带我们祷告。各位来宾、各位嘉宾以及我们无论是从台北来到我们当中的这些台湾神学院的老师，还有音乐硕士的这些学生还有复兴国小的师生，以及在座有许多的牧长教会弟兄姐妹，还有听说好几位我们花莲区的合唱团的团长指挥今天都莅临花莲港教会，很荣幸，很开心能够有这个机会今天张淑慧老师就是我的牧师娘我的太太她今天要在这里举行台湾神学院的文学硕士组的这个教会音乐组的这个硕士指挥的发表很感谢神学院在这几年在教会音乐上的努力。那今天我们等一下会有许多不同的呈现，无论是古典音乐或者说我们原住民的音乐或者世界原住民的音乐，都甚至不同的语言都有了从台语到华语到英语到泰鲁格族的布农族阿美族什么族像我是睡眠不足不管是哪一族我们都很开心能够在这里，就好像一个大家庭我们在这里一同来聆听这些美好的音乐。我相信这些音乐是带给我们一种喜乐，一种不同的领受好，那要开始之前我代表教会欢迎大家今天的莅临之外在此我要为大家做一个祝福祷告，请我们闭上眼睛，我们一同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的恩典，让我们能够在这里一起相聚。我们有不同的国家、不同的族群，今天聚集在这个地方，我们一起透过音乐，透过圣乐，我们来领受上帝你给我们这份美好的礼物。因为有音乐，我们的生命得到精彩；因为有圣乐，我们更加的亲近你；因为这些音乐使我们的生命更加的知道你所给我们的美好。求你赐福我们今天晚上在这里的音乐会，让我们能够在这里看见上帝的荣耀的彰显，也赐福来到我们当中的每位来宾，我们的弟兄姐妹都有上帝你的恩典满满。我们在开始之前献上我们的感恩祷告祈求，奉耶稣的名求，阿们。谢谢。好吗？你呢？萨利嘎达，你的来了，来后，大家新年快乐！因为今天这场音乐会是跨领域、跨国界、跨语言，大概会有10种的语言会出现在我们的歌唱里面。非常感谢郭荣来参加，为我们来鼓掌，为我们来加油，也请大家指导。张淑慧老师把今天的音乐会定调为风和岸的音乐会，因为风就像是圣灵一样温温柔柔抚慰我们的心灵，也因为有圣灵的存在，让我们从内心可以得到温暖、希望、力量，也因着圣灵的引导，让我们去学习
以基督的心为心，用爱成为别人帮助、别人的祝福，也用诗歌来歌颂、赞美爱我们的天父上帝。首先，我们会有2首曲子，第一首曲子是《万柳来宾兮》，第2首曲子是500年前的德国音乐家所做的曲子《Cantate Domino》，颂赞上主。我们欢迎今天的指挥张淑慧老师。
是由巴哈所做的。在这之前，音乐家用不同的曲调的方式，内容呢就是要把我们在世界上所可能发生的苦难，希望能够得到神的帮助，借着神的力量，让我们能够走过困难。那巴哈的这首曲子《耶和华，我们的心仰望你》，这首曲子非常的丰富，一共有7个乐章，包括有交响曲，有合唱，有女高音的独唱，有3重唱，有合唱，有大重唱。那么在这当中，我们的阵容非常的坚强，有台神音乐硕士班的学弟学妹们来花莲跟我们花莲港教会的诗班一起来练习，一起来演唱这首曲子。也由我们拉港教会的乐团来伴奏。前2天在练唱的时候，有很多人经过我们教堂的门口，听到了这里的声音，所以走进来问起说，他们都是在国家音乐厅唱的吗？好，我们希望现在呢就来欣赏一下国家音乐厅等级的这首曲子《耶和华，我们的心仰望你》。我们欢迎指挥张淑慧老师。
我们要特别谢谢台湾神学院英硕班的这几位同学们，他们有的家是在马来西亚，有的家在新加坡，有的家是在香港。当他们跟他的牧师表示想要念神学院的音乐班、音乐硕士班的时候，他们的牧师告诉他们：“英语改完，你们去台湾神学院英硕班会学到更多。”所以他们就来到了台湾。但是刚好又碰到疫情的关系，他们一直也都没有再回到他们的家。今天趁着在台湾的时间，可以来到花莲，我们请大家给他们一些掌声，好吗？我们继续刚刚的音乐故事。266年前的莫扎特，有一次到维也纳附近的一个叫做戈登的一个地方，在去探望他的怀孕的妻子的路途当中，写了一首曲子《圣母颂》。这一曲子《圣母颂》跟他的另外一首《圣母颂》几乎是双胞胎。那么也因为这首曲子是在描述、叙述主耶稣基督被钉十字架，鲜血从他的肋旁流下来。这也象征着，因为主耶稣的鲜血，让我们能够得到救赎。好，我们现在就来欣赏这一首圣体颂。
随着基督教的福音的版图，慢慢的已经从欧洲传到美洲了。美国的作曲家和钢琴家，史蒂夫 Bobo Gross， 他发现，在鸣沙的当中，有一段叫做垂帘经。这个垂帘经呢要吟唱很长的时间，所以这位作曲家呢，就改版，把那种冗长的垂帘经引进简短版的，叫做 Kyria。这首 Kyria 虽然是比较简短的，但是一点都不简单。同样是求主怜悯这4个字，节奏非常强，而且非常迫切，层层叠叠，反反复复，又要唱得清清楚楚，非常的不简单。钢琴也要很强。我们现在就来欣赏这首《Kyria》。
继续下半场。下半场要请大家一起，我们来台上台下一起唱哦。好，我们10分钟以后见。一直变装，对啊。哎，刚你旁边那个是尼福吗？刚刚，对啊。他是不是念中山医学系？不是，他是念那个，那叫什么？中国医，不是中山。中国医，对。哦。你们用这个来烧，好好看。妈妈就是弄了围巾。妈的手不会酸吗？会吧。真的好，谢谢。不要，你全部要吗？不是，全部没有，全部要吗？我也是。因为那个我一开始还想说我是不吸有常常吸。好的。有什么好吃？很有趣。他妙趣横生。然后我就笑说那个，然后因为那个妻子从这边过来，然后这边就因为是然后他就一直这样，然后这样，对，
还是不知道。就是很紧张，就是有一些。快一点点，但还好，还没有到，我觉得还好。还有剩下要蹭饭了，都蹭饭了。我也在看，我是有觉得有点，就是没有稍微有点。因为那个变成太快了。那么清楚吗？不是，是不是？不能关了直播一直下去。
要进行我们今天的下半场的音乐会。下半场的这个音乐会呢，也是随着我们福音的脚步，已经从欧美传到了我们东南亚各地。这有一个很美好的讯息告诉我们，不管是在哪一个地方，不管是用什么样的语言，不管是什么样的肤色，我们都可以有一首共同的歌，那就是哈利路亚。首先，我们要来欢迎复兴国小的孩子们。复兴国小的同学们也是张淑慧老师所指导的。他运用他在台湾神学院空档的时间回到花莲的时候，那么去指导复兴国小的孩子们，还包括孩子们的琴需要修吗？需要调整吗？也都是淑慧老师运用他的资源，让每一个孩子都拥有自己的小提琴、中提琴或者是大提琴。淑慧老师家的3个孩子，也都是这个复兴国小冬令营、夏令营的时候的主导的助教，让孩子们呢都非常的有感情。好，我们要从各族不同的语言来开始。来，首先我来请教一下复兴国小的小朋友，我们要演唱什么歌？拍手歌。拍手歌，大家跟着一起拍手哦。好，我们欢迎复兴国小拍手歌。
谢校长、主任的支持，还有老师。因为我在进入复兴国小的时候，那校长常常来关心这些小孩子，也因为主任的用心，他们其实为了这些孩子预备，其实这些琴都是他们募来的，我们只是帮忙有时候修整这样子哦。所以就是谢谢他们愿意陪伴这些小孩子，请校长，谢谢我们的校长陪伴支持。刚刚我们欣赏了布农族的拍手歌，接着下来原创作者就在现场。接着下来呢，我们会有阿美族的歌。这首阿美族的歌呢，是由我们东华大学民族学院的创院的院长，也是第三神学院的院长洪春发洪牧师，跟我们是好的。如果我们唱得不够标准，不是童老师的问题，是我们还继续要再操练。好，那我们现在呢，就要请我们阿美族的青年来为我们先示范一下这几首歌的歌词。这首歌的歌词哈，请大家也跟着一起念。待会儿呢，大家可以一起唱。我们先来念第一句的歌词：马赫摩根，大吉意思，马赫摩根，那丢文地大，哈利路亚，马赫摩根，地大，哈利路亚，我大邦，大吉意思。哈利路亚，我密，巴欧利拜，哈利路亚。在阿美的歌曲之后，我们还有达鲁古的歌曲。达鲁古的歌曲，我们请我们的伴奏老师、钢琴老师来为我们示范一下，因为他是最帅的，还有个子亲的未婚。比较说，大家好，我现在来念一下那个歌词。男生那个顽固伴奏的地方，它是林威马古威，然后现在那个推幕上面的是女生的歌词，林威萨马古，Aswai， Ashta， Dendako， Holland， Nikanta， Babau， Hergan， Niha。好，再一次，我再念一次那个通上面的。林威萨马古，Maswai， Ashta， Dendako， Holland， Nikanta Babau， Hergan， Niha。等一下呢，我们会由圣歌队先做第一次的演唱，接着呢，就请大家一起来看。
我们谢谢泰鲁格族的青年，他们特地向大家致意，穿着传统的服装，演奏传统的乐器，这是非常美的组合。淑慧老师一直很希望，在我们教会做礼拜的时候，会有各族不同的诗歌出现，所以我们几乎每周都会有一首不一样语言的曲子。接着下来，我们来到日本，我们要用日语来演唱这首《千空之歌》。这是一首安慰的歌，有各种不同的版本，但
大家都耳熟能详。淑慧老师呢也一直期待这首曲子用美声的唱腔来呈现，所以他非常的要求共鸣，非常的要求情感，也非常的讲究和声，用美声唱腔的方式来诠释不同的千后之歌。那个
团，同时他也编曲。我们接着下来要欣赏的这首曲子，有时我听见主的音乐。这个背景呢，也就是让我们可以感受到大自然的变化，不管是虫鸣鸟叫，不管是日月星辰，不管是强风大雨，或者是水流奔腾，大自然的气候的变化也会影响到，就像我们也会受到外界的一些干扰，起伏，心情会不定。但是因为有信仰的根基，有圣经的话语作为我们的灵灯，所以我们一直可以有希望，有力量，可以在音乐的当中一代一代传唱不绝。这时，咱来听一首，有时我听见主的音乐。
圣经哥林多前书13章告诉我们，教我们爱与真谛。这首曲子也是一个非常美好的根基的灌溉，因为基督信仰就是一个爱的品德的修养。基督教里面基督品格的精髓，在国语版里面有爱的真谛，大家耳熟能详。在闽南语有一句歌，这是萧泰然所写的《信望爱》，这等于也是教会里面基督徒们的国歌。好，我们现在来欣赏这首《信望爱》。好，那我们再次掌声吧。
后一首诗歌，我想要用这个音乐家张高泽的一个《晚住宿口波活力》祝福大家，愿大家一切都平安喜乐。先来表示对师母的感谢。师母她去台北3天，在台北上课，赶着回来3天，又为我们带领指导我们的圣歌队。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一群，从最小的10岁到最年长的87岁。这样的声音怎么样能够调和的那么的和谐完美？是真的是，这就是指导的功力。那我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我们也学到很多，也很庆幸，师母一个人去学，我们全体一起受益，一起受造就。打开了我们的演唱技巧，也打开了我们欣赏的眼光。同时呢，也更期待所有进入教会的、没有来过教会的，都能够因为这里的音乐，让大家感受到神的恩典，在这个当中能够得到
美丽的回馈，能够得到美丽的满足。我们谢谢师母。也非常的谢谢台湾神学院的主任陈淑芬陈主任。感谢神的恩典，因着上帝的爱，上帝先爱我们，所以我们能够彼此相爱。那很感恩我即将卸任，但是我跟淑慧认识30年，比牧师还久，对不对？感谢主，对，这真的是很大的恩典。那我们看到他在这里的付出跟耕耘，真的是上帝的爱，先让我们满足。以至于我们愿意跟随他。好，那在我要给他一些祝福的话之前，我先介绍淑慧的指导老师季凯琳老师。季凯琳老师，季老师是一个非常愿意爱、愿意牺牲、愿意舍、愿意给的人。所以我们有这么美的音乐会，真的是我们身边有这些人。充满上帝的爱。今天的音乐会叫做《风和爱》。那我们可以看到，淑慧因着对上帝的敬虔跟忠心，他对人充满爱、温暖跟关怀。我想接触他的人都能够感受他爱屋及乌、满满的温情。更难能可贵的是，他发现他只有更精进上帝给他的音乐恩赐。他才能够祝福花莲老教会和花莲地区的音乐服饰。因着爱，他爱人、爱上帝、爱音乐、爱孩子、爱教会、爱服饰，所以他发挥他的恩赐，献上自己当作活祭，准备在台神接受装备、熬练、接受挑战。让他自我提升，才能够让他爱得更彻底。第二，爱是不求自己的益处，因为施比受更有福。他学习实价的道路，更多的舍己，更多的顺服。1个礼拜3天，没日没夜的当学生，能修的课他就尽力修，熬夜赶功课。那打扫的时候，我还听到他在听术课的录音，在背歌词。连平日不熟的电脑，他也决心去面对它，然后学做电脑的作曲编曲。在学校，他攻克己身，全力以赴，叫声服我。但是回到教会，他更是将会友的需要当成他最重要的任务，尽心陪伴、教导和关怀。因此，以弗所书3章16节说。上帝按着他丰盛的荣耀，借着他的灵，叫你们的心里刚强起来。上帝的灵就是他今天所说的风，因为基督会因着我们的信住在我们的心里，叫我们的爱心有根有基。所以淑慧不是因着他自己能够怎么样发挥爱，而因为上帝的灵在他里面，所以他能够跟众圣徒一起明白。基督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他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也成就今天晚上的音乐会。我们相信，我们在这里是花莲的国家音乐厅，在一个教会，一个普通的教会，从年纪小到大到年长，我们可以一起唱这些8个语言的歌，这不是简单的。这不是偶然的，这是上帝特别的恩赐。所以我在这里要用3个字，一个是爱，一个是舍，一个是得。爱，若你愿意舍，就必有所得。爱，要爱的彻底，就是愿意舍得彻底。所以他愿意花3天当学生，全力以赴学习。回来，刚刚长老说，让这群人他们同受益处，
所以得到的人是谁？是赎回自己，因为爱，他舍弃自己，学习基督的样式，所以他能够有这样子丰收的禾捆。我要呼召在场的慕道友，如果你不认识教会所传的福音，我真的要邀请你，你愿意来认识为什么有这样长阔高深的爱，这样的爱愿意让赎会到台省没日没夜的读书，而且回来尽心尽意的爱会友，这是什么样的爱？我希望这样的爱也能够临到你。如果你是基督徒，愿你能够接受上帝他丰盛的荣耀，借着他的爱，叫你们的心刚强起来，刚强起来。我们不要再当不冷不热的基督徒，让我们要按着上帝丰盛的荣耀，让我们能够像赎会一样，能够让我们的爱有根有基，也能够刚强起来，影响我们身边的人。最后，如果你是音乐人，我们要学习，你爱音乐，你爱人，爱是不求自己的益处，爱是愿意为了真理的缘故，忍耐、恩慈，有盼望，有相信，有努力。我相信爱今天在我们中间，我相信舍，你如果爱得够彻底，你就愿意舍下一些你认为很宝贵的东西，你愿意走出舒适圈，愿意去服侍，愿意去给，因为生命只有在你愿意给的时候，才能够看到它的价值。我们的人在世上只有一口气，但是一口气没了的时候，你身边你曾经服侍的人，你曾经教导的人，他们都记得你的好。所以不管我们身上有多少的恩赐跟能力，我们都带不走。但是只有我们因为爱，我们舍，我们才能够得到更多丰收的禾捆。那在这里也感谢花莲港教会过去这1-2年这样子的支持赎会，我相信赎会得力很多，我相信花莲港教会也得到很多的祝福，是不是？好，那我们给花莲港教会一个掌声，好吗？真的是感谢主，我相信我们在这里，我们所感受到的，真的不输给国家音乐厅，因为它是一个传承，愿意给，愿意用生命来见证基督的爱，愿意在这些小幼苗的身上。我相信我们中间应该没有人小时候能够参加这样的诗班或这样的合唱团，有没有？没有。而且我相信这些经验在这些孩子们的身上，他们就会随着这样子的记忆长大，他们也会影响更多的人。所以愿意我们都学习成为一个爱、愿意舍，也因此有得着丰收禾捆的人。上帝祝福大家。在为大家做祝福祷告之前，在这里谢谢今天大家参与，谢谢我们的谢立德长老，也是更生日报的社长，代表花莲港教会来跟牧师俩献花我们5位长老今天都在场请5位长老起立一下好吗？好，在后面这边还有2位在镜头这里面好，那代表教会谢谢大家，还有几位执事有在那边音控的执事，还有这边还有几位弟兄在帮忙做这个编场谢谢他们今天的帮忙谢谢台湾神学院这些同学老师先请他们台北来，还有谢谢他们今天的莅临那也谢谢真的复兴国小校长、主任、老师、家长他们今天这样子愿意来支持这样子一场音乐会，对他们的演出。还有在场还有从
光复马太安教会来的陈约翰牧师、宋美花牧师，从那个光复上开那么远的路来到我们当中谢谢他们今天的参与还有那个后面有蔡清峰牧师庄牧师，还有那个张牧师童牧师这几位都我们的长辈谢谢他们今天来莅临谢谢。感谢上帝让我有这么一个愿意侍奉上帝、爱家、爱弟兄姐妹的一个师母今天能够有这样一个音乐会在这里，一直叫我要送给师母这样。我想老师他们要这个谁会是这样子？去开福祉的，他们要赶车子。好，那个因为季老师他们要赶火车，赶快去帮忙。那个季老师，帮我拿一下，幸福车。那个季老师要赶火车我先把这礼物送给他，然后我请庆光帮忙接送上。我们对不起照理说8点就要结束我慢拖了一下，因为他们8点半的车所以要赶快所以本来要好好的感谢知道了，谢谢季老师他的先生是张道周法官他们再来谢谢季老师。季老师跟我们真的是超过30年的朋友。我在嘉义牧会的时候，他就在那边，我们小孩子也是都从他学习那第二再来就是本来应该是送一些花给这些老师但是花会谢又不好带，所以呢决定的就是买花莲的名产送给这几位老师那就是指导我们3位老师那我们的系主任陈淑芬老师，大概超过30年，但是我减他1年，因为我慢1年进去了。那个陈秀文老师，还有林问娟老师，这3个，还有刚才季老师就是在神书里面最重要的，就是他们陪伴着牧师娘在整个的学习过程当中对好，那再次谢谢大家没有办法送每个人都礼物但是愿就把上帝的祝福献给大家，请我们一同起立，牧师要为大家来做祝福的祷告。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的恩典，让今天我们领受这个美好的一个晚上。透过音乐，我们得到感动；透过圣乐，我们得到心灵的洗涤，以及上帝的爱充满我们。求你继续与我们每一位今天来到你当中的每一位来宾，我们的好朋友，以及所有我们的师生，我们的参与的这些牧者、同工、弟兄姐妹，求你恩待，求你赐福，求你纪念，也让我们继续在上帝你的光当中，继续向着光奔跑，向着上帝你的爱奔跑，也让我们能够彼此相爱，也让我们能够领受从天而来的赐福与恩典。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交通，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阿们。好，请坐。好，我们彼此祝福。好，耶稣爱你，赐你平安。好，那
这个请复兴国小的师生，好，还有我们全部都上台了，我们要上一个大的，还有金老师。啊，长老，请留下来一起拍照好吗？长老，在场的执事也有在场的长老执事请我们要照一张大合照好吗？好，那个复兴国小的校长、老师、同学，还有台神的，我们所有的演出人员还有老师、神学院的老师，好，我们长老们请到前面来啊。洪牧师，来欢迎一起来跟我们拍照。洪牧师一起来，好。钟牧师、蔡牧师，来欢迎来跟我们一起拍照好吗？来，立德长老，来，曾长老，好，来，好，郭牧师，各位长老，请到那个镜头里面来啊。